Hello， 朋友们，掏光玩具箱，欢迎回来。今年的主线 N 批次呢是刚出了不久啊，紧接着这个 P 批次呢就也到货了。那么接下来呢还差一个 Q， 今年的风火轮全部十个批次呢就出全了。说起来，这次的 P 批次呢也真的是对得起 P 这个发音了。因为整个批次呢除了一辆小车之外，别的是都很一般。那么既然到货了，这里呢我也就硬着头皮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吧。这次唯一的一辆推荐的就是这批的这个新模具。迈凯伦的 F1， 今年风火轮主线出的这个跑车新模具啊，实在是不少。况且啊，之前风火轮呢也是出过这个迈凯伦的 F1 GTR 是吧？以至于这次的这辆 F1 呢，之前的受关注度啊也并不高。不过说起来，迈凯伦 F1 这辆车啊，绝对是牛逼到天了，是吧？响当当的迈凯伦大招牌是吧？这车在迈凯伦的地位啊，绝对是之后的 P1 或者这个 Speedtail 望尘莫及的。F1 呢是全球第一个全碳纤维车身的量产街车啊，也是当年这个最快车速的保持者，而且它至今啊还是全球最快的这个自然吸气的跑车。它最初的设计目的呢虽然不是为了上赛道啊，但是无奈这个 F1 啊绝对不是一个甘愿被埋没的性格是吧。它为迈凯伦啊是赢得了茫茫多的冠军，其中包括1995年的勒芒冠军，这呢也让迈凯伦成为第一个同时赢得了 F1 方程式、印第500以及这个勒芒耐力赛的公司。时至今日啊， F1 都是名声显赫，它在这个超跑圈的地位啊绝对是无人能撼动的。不出意外的，风火轮这个小车呢也是用了官方经典的灰色，主要的目的呢还是为了还原是吧，所以呢也就没什么别的配色花纹了。风火轮呢是有之前那个 F1 GTR 的底子，所以这次的 F1 整体模具压住啊，它的还原度还是没话说的。其实呢主要也就是 F1 GTR 去掉了后面的尾翼是吧，涂装的细节呢还是集中在这个前部和后部，这个精细程度啊是堪比高级系列的。前面有大灯、双侧的转向以及中间的迈凯伦字样，车后部的印刷呢也是相当精细了，双侧的尾灯、中间的网格结构以及右侧的 F1 加迈凯伦的涂色素质啊都是相当的棒。侧面呢是没什么细节的，这个车轮啊是用了我最不喜欢的那个镀铬银色钢圈设计，车的底盘啊也是不出所料的是一个小光板是吧。整体来说啊，作为 P 批次唯一一个值得入手的小车，这个车各方面素质啊都还是很合格的。好的，那么除了迈凯伦 F1 啊，这套里面呢还是有另外俩新模具的。首先呢是这个已故的风火轮设计大师 Rev 的遗作啊，这辆车呢是叫做 Sandburner， 它呢是一辆拉力越野的狂野啊与流线型完美结合的这个原创小车，配合了风火轮越野车的大钢圈轮子啊，外形上看呢是一点也不输授权车。甚至要更棒 ，Rev 大神啊，真的是小车的设计高手是吧？整车是蓝色底色，侧边呢是加了火轮子的 logo， 配合了这个方形的赛车花纹。往下看，车的后边呢还有这个挡泥板的设计，模具的压铸细节很多啊，整车呢是极具现代感啊。白色的赛车线呢从正中啊把车分开，车顶上是配备了一个备胎的，同时这个下面的车轮啊相比比例略小，车胎的橡胶啊跟下边的车窗是一个分件的。车前部的左右俩大灯以及中网的越野灯啊都没有涂色，车后部呢是有一个很大的尾翼，车屁股是没有节操的，正中间呢是有三个巨型的排气筒的。总的来说啊，这个小车的外形是很对我胃口的，而且由于是原创车，这个价格啊也没有被炒高，我觉得还是比较值得入手的。接下来 PP4 啊还有另外一个新模具，就这个电影 X-Men 里面的战机啊，这个叫 X-Jet。 其实所有现代电影里能看到的这个战机的原型啊都是那个洛克希德马丁公司上个世纪60年代出的那个至今无法被超越的黑科技黑鸟战机了是吧。这飞机呢是没有轮子，完全呢就是一个摆件，大家就看一下得了。此外这套呢我另外还收了个 Bel Air 以及 Bon Shaker， 收这俩车呢完全是因为我在搜集这俩车型啊，既然买了就给大家展示一下好了。总的来说这个 P 批次啊算是目前为止今年主线最差的一个批次了，这个最差的总是要来是吧，希望呢这就是谷底了，但愿这个最后的 Q piece 呢还是不要让大家失望了。好的，那么这一期的掏光玩具箱呢就到这里，还是非常感谢大家耐心收看吧，那么咱们下期节目再见。